大概不成的是，你擦了哈车了，腿给你家里瞅着，你直门了、五门了，你互相嘎嘎，钱儿花上你妈老给吃给你们还是钱。中国的朋友们看是你们不高兴，没啥看累了，直播间你们妈在那边讲，这边是在那边骂着，昨天晚上打讲话，给在那边说了呗。你擦了哈尊重的不尊重都咋那的，你们关系混的不好使。现在你擦了哈给擦了哈，自己这边给自己媳妇走一个，你家里做瞅着。然后没啥子不这个爸爸没啥讲话，打给姐骂给了40分钟吧丫头，这个让丫头饭吃吧什么说了谢谢，然后丫头哎呀高兴的很，是他一时身体不舒服，他俩不高兴是他高兴来了，大妈老哥们嘛没啥嘛这个哈，大郎高兴了，大郎这个自动报给了，那是伢没啥的话嘛伢是啥了还不情感就是你没可你抓着漏着。骂着，哎，骂多了，更不成是人家这还丢着。你这非洲的男人，那是人家非洲的男人家去抽着。哎，丫头骂着，几路更真是。丫头大郎看上了，注意丫头或是会员来了啊，这是嘛。所以大家们理解，骂是对了，吃猴子、吃鬼子，还有吃免费子，不是说丫头小百年纪小这个是。丫头今天比上特别好，今天确实来看起开心的很。大骂没啥，昨天晚上直播关机，我跟前骂下去，在那边就着出来嘛，打电话了嘛，大娘说给了丫头是这么的不高兴，或者嘎花钱工作了好个不工作，然后这丫头骂的丫头就上我妈对不起说什么什么事，我说骂啥对了，你就应该丫头多嘛多就是没啥骂多，说的了不成你黑人男人讲我个其实是。你不成个黑人男人讲我个其实是呢真的不高兴那样不高兴的话是啊，喂老婆不了，这么快回传恐怕大郎恐怕不是大郎级吧，大郎级不是二郎级的其实是好说不成就是么红线电脑红线10万都是在没啥媳妇求给，红线干到10万没啥媳妇说了求给啊。红星干到10万，我让没啥媳妇求，没啥让没啥媳妇求啊，信不信打给大姐嘛？没啥的喊个娃娃结果了，红星干到10万，吃饭就是个买东西，没啥都能看到各种细节，这种事，大家们红星干到10万啊，红星干到10万啊，来。才45.3万，你们干啥红星呢？发的5000个人接一个红星10万干的都不怕，你们也发的，说实话的，这毛病也犯起了。这么多人一个红星个10万电视上恐怕那你家里坐着做啥了？我直播间给你妈直播的，你们家里坐着躺着吃的见着这个红星10万都给怕那玩意不生气的。真正的家里坐着一个红星10万都给怕嘛？那你看着咋看着的真不精彩着？这个红星家里做的，红星干10万都给跑嘛？那你做啥了？家里做的，难怪其实你搁家看起来的嘛，我没在看起来的意思。你看单位上简直了，没躺在家里，那回家不贵啊，这几天我贵了。这个红星10万都给5000人，这不是笑话吗？的，是这样的哈，你有个丽莎娃，他是人家过来了。直播说这最近没谱吧？那你们家里做了一个直播红线不见，那你们管想做了个啥？最近管毛子捅了还这个人的，我看10万都了没？家里做好了你们个红线10万都的话，那多少人你们？说你们过位了，忙着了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？加个10大的？那你我是个什么东西呢？你娃看的牛这嘛？那你知道？鬼子和你妈毛病不是你们还想好欺负的？那个红星10万都给跑家里做的10万都了，厨房里面点做饭的了，做饭家不嘛啊，前小个做的人红星不见，随便就求给吃，老婆不了，上车后哎，康子出来了，没啥媳妇康子出来了，活子累不成你们吃，你咋子上呀？哎，想花了，谁看？你们穿，这
看这个区啥东西啊，这么空着，那你自行了出去嘛？人家我骑牛马的了，我是在那边去干。能，对，在那边两个球给啊，在那把那不球给掉。阿牛，深水炸鱼，菲律宾炸鱼对啊，这是么？能球1、2。啊，你视频拍一个，谁在现在呢？大佬，我试过了，脏水了，这不忙，马是我的心脏比反正好。I'm your road。破蛋子是谋生了，直接口子是没啥接触的。那你们仨儿子懂吃吗？哦，我先看人家自用的水吃嘛，人家我吃那么的了。你这心疼这是妈妈看起嘛啊？没啥例子，前面就求一个吃，没啥都发着趴着啥？在那边求吃，在那边啥子还什么什么？大佬还不求给你看，大佬不求给啊！好，发这个啥名字我还求不上。刚才闪是跑着过了啊！能求一个，不错。3、2 ，Hello。没习惯哈了，睡的。大郎不求个，大郎也跳不求个，回云南路了。网卡是很有年这会儿。天干毛流嘛，那是头疼了。煤气罐还留啊？哎，这块。1、2、3，求。煤气罐子还留啊？大郎说回原来了，我不知道啊。